大家好，我是健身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是2018年6月8号星期五。那这一台刚才客户拿回来反映说没有力，那我初步测试的话，应该是被超坏了啊，有可能是那个马达的那个齿轮全部崩牙了啊，很多原因会造成这个，可能是他选购的机器跟他要做的工程，算讲无对打啦，超过头伊的艺术啦。我初步测试的话，它的齿轮会有咔咔咔的声音所以应该是那个齿轮都有崩牙的现象。马达可以发动，活塞的部分好像没有在动，所以可能是齿轮崩牙没有办法带动。所以我现在要厘清责任的话，就要先把这个拆起来，检视一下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我的拆卸过程，敬请观赏。好，那这样子基本上就拆下来了。初步看果然没有错，就是超过头呀。这边的齿轮全部磨掉了，这边的齿轮有看到吗？这边齿轮全部磨掉了，所以它根本没有办法带动。因为换这个零件坦白讲蛮贵的，那它这个要换就等于全部都要换了。先把一些零件拆起来，去问一下看价格怎么样。我印象中这个价格还蛮贵的，所以变成说要先把这个。今天是2018年6月9号星期六，那要继续整理这一台。那昨天已经将一些油垢清洗。今天是2018年6月11号星期一。那上次已经把这些零件坏掉的零件都拆下来了。那这个部分的话已经更换完成了。那这个部分没有办法在家里自己做，除非你有油压设备之类的，或者是冲床这个才有办法自己在家里换。那我都是拿到我家附近我认识的一家工具维修的专门店，跟他买这些零件，也顺便请他帮忙换。通常他们都会有这些设备，你跟他买零件，请他帮忙换，都基本上都不用花什么钱，只要花这些零件的钱就可以了。这个一般人在家里应该也没有办法自己换因为你没有那些设备。那通常要换这个齿轮盘的话，我们通常这个马达芯也会一起换因为它这拢会崩牙。你这个咬合如果差一点点的话，久了它还是会坏掉。所以通常只要换这个，我都会一并再多买一个马达芯回来。那个师傅有顺便帮我判断说，他这个轴承也有一点点坏掉了，所以我一并就多买一个轴承。那当然都是买知名厂牌啦，那最主要就是把这些零件换过去就可以了。好，那马达芯的部分这些轴承你可能要自己拆下来换过去。这个像这种比较简单的工作就可以在家里自己做。还有活塞柱里面这个环也是要换，所以我也请师傅一并帮我换过去了。反正你只要机器歹去基本上要换一寡轴承的部分拢爱换，建议啊。那接下来就是再把新的零件装回去，那这一台应该就可以救回来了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就继续把它装回去。那首先我们要把原有的轴承换过去因为这个轴承虽然坏掉，它有一个垫片这边有一个垫片，还是要把它装回去，所以这个垫片还是要把它拆起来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拆这个拆这个比较简单，就是家里如果有这个就可以拆了。坦白讲，用这个有时候比较麻烦你都要锁上这个啦。那我个人是比较讨厌这种麻烦的事情，所以只要用其他的方法就可以。OK， 那我们先把这个轴承拆下来。因为这一块是专业师傅跟我讲说要换的，那基本上我看是还好啦，不过通常他们说要换，我就会听他们的建议，用小的就可以了，中的就可以了。
然后先把中心点顶住。哦，这样子就可以拆得起来了。哦，这个还算简单啊，哦，自己在家可以尝试做。那要把这个垫片拔下来。OK。哦，那怎么拔怎么装。哦，你怎么样拔的就怎么样把它装回去，因为它还是有正反向之分的。然后装到新的这边。可能喷一寡油，可能会较好装。它这个应该类似油封的概念啊。好，那等一下再把这个装回去。那我们先继续拆这一个，好，这一个它这边有一个垫片，好，所以垫片也是要过去。安尼就贴起来了，好。那接下来就是把它装回这边。然后这个稍微比较简单一点，可以用敲的。那这一边的话，要找稍微大一点的套筒。像类似这种套筒就可以了。它一样慢慢把它敲进去。OK， 好，这样子就基本上就装好了。好，这个可以在家自己尝试做看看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把这个装回去。OK， 按呢就会使。好，那这边的部分哦，因为它这两个油的方向不一，它可能没有办法渗油过来，所以我们这边在装的话还是要上一点点油，用耐高温的黄油。那量的话就斟酌啦，斟酌的量就可以了，就差不多就会使。如果说满的话，大概80%满应该就 OK 了啦。因为这个我也没有实际去了解过要加多少油，不过都差不多了，差不多就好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就可以把它装回去了。因为有拆起来的啦，顺便做一点点简单的保养，有密合就可以了。好，那接下来就是把这一块装上去。那我的习惯会稍微再检查看看，看有什么零件没有装到的。基本上应该都有了啦，那大致上也是这样子而已。这个这边要装之前先喷一点厚一点的油。因为有时阵伤焦伊个效果较无啊好，喷得较淡小个。好，那全部好以后就可以再把这个装回去了。那接下来就换这边的上油。OK， 那全部锁紧以后我们稍微测试一下。那只要听到里面有那个咚咚咚的声音就可以了。有没有？有这个咚咚咚的声音因为我这边没有那个凿子可以测试，关系了，反正就稍微测试一下，觉得 OK 就好了。这样子，有听到那个咚咚咚的声音就可以了。那基本上这一台这样子就已经修理完成了。像这一种基本上更换一些零件的小工作其实都可以在家里自己做啦。只是说，除非说有一些一定要一些特殊的工具才有办法拆的话，那可能就是要去店人家那种专门维修的店，请他帮忙处理这样子。
好，那我这一篇就分享到这边为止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麻烦订阅或者是帮我分享一下，谢谢观赏。